300型的颗粒机1个小时能够加工多少斤的颗粒？加工出来颗粒成型度怎么样？今天咱们用到的原材料有这个草粉，还有这个粉碎的油菜结籽，加入少量的玉米粒，这个是青草，搅拌一下，来开机。可以看到啊，整个的颗粒已经加工出来了，颗粒的成型度非常的好，并且带有这个浓浓的草香味啊，不仅完全的避免浪费，并且可以有效的提升饲料的转化率。如果你也需要一款这样高品质的饲料颗粒机，评论区留言，感谢您的支持。